Hello，大家好，我是来自澳大利亚的以望。今天呢，我们来聊一下，先做好自己，自然就会影响他人啊。昨天呢和 Sunny 老师的这个直播呢，非常非常的成功，非常感谢 Sunny 老师给我这个机会。然后认识这位朋友呢，通过对他的了解，就让我深刻的体会到了这句话的意思。也就是说 ，Sunny 老师为了就是他48岁才领悟，然后他就是想要把他的人生过得很精彩，因为他感觉自己浪费了很多很多的时间，就在他做好自己的同时，他也同时影响了他人。其实当然他本身的性格，他就喜欢帮助他人，就是说喜欢分享，所以他当他分享的过程当中，就已经慢慢的成就了今时今日的他。而确实像他所向往的一样，他的生活现在变得非常非常的精彩，并且呢也快出书了啊，他现在已经签约了。本来这个对他采访，就是他要出书这件事情呢，应该是在直播里边说的，当时一激动就是一紧张给忘掉了。所以在这里呢给大家提一下，就是说 Sunny 老师已经和他们签约，准备今年年尾呢要出书。就是他的这个正能，就是阳光正能量呢，将会去影响更多更多的人啊。像在昨天的直播里边大家都看到了，就是这个直播呢其实非常非常好，真的是总结了我和 Sunny 老师两个人，就是我们两个人心理历程和我们真心，我们就是等于给我们两个人一个大的总结。所以这个影片呢不单是影响其他人，也是对我自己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影响。因为我自己本身在这个思想方面，我曾经说过，就是我一心非常想要去分享，想要去帮助他人，但是在后期的时候我才领悟的是，先做好自己，必须先做好自己，你自然而然就会影响他人。而 Sunny 老师现在所做的，他就是在不停的改变，把所有东西都投资在自己身上，然后他自己的改变呢就自然而然像太阳一样的存在，去影响着他人。而我现在就在想，37岁的我呢，其实我一直跟 Sunny 老师说，我说哎呀，如果我到了你这个年龄还可以像你这个样子的话，那我觉得很骄傲了。而 Sunny 老师就跟我说，他说你一定会比我好，因为你比我年轻，你现在如果领悟的话呢，就真的是可以帮我，就是比他要快10年的时间。所以在这里呢，我跟大家提的是，不管你现在处在什么年龄段，我希望大家都能早早的去觉悟。然后我们人生短短也就是30000天而已，其实人生非常短暂的，我们不要在浑浑噩噩当中去过我们的生活，我们应该让我们的生活过得精彩。而这个精彩应该如何精彩呢？就应该先问问自己，你自己想要什么。其实你想要什么，如果你把心思放在上面，并且努力的去专注在上面，你就一定会梦想成真。像 Sunny 老师呢，他所想的就是他已经浪费了48年，所以他将他想要他的生活变得很精彩，而他的朝向和他所做的一切事情，就是把他生活变得非常非常的精彩。像我一样，我一直梦想的东西，我寻求的东西是什么，我就一直在就是在发现，在找到，并且碰到志同道合的人，一起去向着我的目标和梦想去前进。所以我们从来都，因为我们有目标，这是最关键的。我们人生当中关键是一定要给自己定一个目标，而这个目标不一定要多伟大多宏伟，其实你当你做好自己的时候，你就已经可以影响身边的人了。像很多时候说我朋友，大家很多朋友想做极简，他说哎呀，我身边的人做不好啊，不能配合，怎么怎么样啊。还是那句话，先从自己开始。当你自己可以把这些东西都做好了，你真的可以做到了，而你的可以在一个非常舒服的小天地底下来过你自己的生活的时候，你身边的人就会受你影响，特别是孩子。像我的孩子就是这样，就是可能因为大人呢，他们有点根深蒂固的坏习惯，可能要花一些时间去改变，但是孩子可能第一时间就会跟上你的脚步，跟上你的思想，并且就是说看到妈妈给他做的好榜样。所以我们很多很多时候，我们不需要说，也不需要去骂，可能自己做了为先，就已经在他们脑子里边种下了非常非常好的印象。像我记得那时候孔玛利亚也说，他说他那时候偷偷的去帮家里人整理，甚至让大家里人就是下了逐客令，让他不要碰他们的东西啊。但是后来呢，他说 OK 没办法，那我就只好收拾我自己的东西。当他停止在帮家人收拾的时候，家人竟然悄悄的开始自己收拾了。因为他会真的看到他的这个生活模式会很舒服很舒适，并且就是整个人都很清爽很干净，并且做事情很有条理。这样的行为本身，你就会给别人带来一种力量，一种很棒的感觉，别人自然就会跟你学。而我最近就在
考虑啊，就我看到很多的 YouTube 他们的视频为什么非常非常的受欢迎，因为他们里边整理东西的这个模式啊非常的整齐干净，而我们就喜欢去看，因为当我们看的时候我们心里面就很舒服，就有很多时候比方日本家庭主妇整理我根本就听不懂他在里边说什么，但是光是看这个影片，第一可以激励我去极简，第二是就让我心里很舒服，很感觉啊，把一个脏乱的东西可以一点一点整理，就整理干净，或者是我们经常看什么西人，就是把一个很脏的家，然后经过大扫除以后呢，变得非常整齐干净的这个影片，我们也愿意看。可是为什么呢？因为光是这个过程，就像我们心灵里边清垃圾一样，可以让我们减压，这是一种心理的作用。所以当我们做的时候，当我们身边，当我们打扫家，我们整理的时候，它不单在清理我们的心理，我们家人看在眼里的情况底下也在清理他们的心理，所以他们看到你做心里不会啊也好舒服好爽啊。所以当你有一天你不再理他们，你只管自己的时候，他也会想哎呀受不了，就是因为他已经习惯了看这个东西，所以他也会想要去自己动手去整理，把他家把哪里整得干干净净整整齐齐，因为这是一个习惯。所以我们有些时候他不改正，但是我们可以帮他先去整理一些，比方说家人啊可以去整理一些，或者是给他一个固定的空间，只属于他的空间，可以乱公共场合你来整理，就说你必须要保持干净，你自己的空间你自己怎么乱都好，然后这种对比慢慢慢慢的他心里就会啊我也应该改变啊我也应该注意一下，这样的这就是在影响他人了。所以我在那个这个直播里边我也曾经说过，极简给我带来人生非常非常大的影响，因为我是在思想方面，就是我是一个特别特别喜欢研究思想方面的人，而在我的人生生活当中真实生活当中，我有很多坏的习惯我并没有改，其实这些坏习惯呢也会给人们带来生活很烦躁我不开心呢什么什么，但是由于我这个人比较想得开，所以呢他对我的生活就并没有什么大的影响。但是当我也曾经说过，当我的人生想要走更高一层的时候，我必须有很好的自律，很好的自律才可以让我踏上更成功的下一个阶段。所以从那时候呢，我就决定啊，我要改掉我的坏习惯。那天还有一个朋友跟我说，遗忘你什么时候把你这个脸极简极简，每次一打开视频吓我一跳。我说正在努力当中了，正在努力当中，因为现在春天了哈，快夏天了，现在每天就开始进入到了运动模式，我每天现在都有在运动，冬天实在是太懒了，冻的就是在被窝里不想动那种的，实在是没办法，没出息啊没出息，但是还是在努力当中，这也是我心目中一个最大的一个克服点啊。但是现在就是可以从我的生就是学期间以后可以看得出来，我生命中已经很多很多的坏习惯都在改变了，在一年半当中把我30几年的坏习惯改掉这么多，对我来说我已经很 proud， 就我已经真的觉得很骄傲了。但是我想的是身上这身肥肉被极简掉呢也是指日可待的，我对我自己有信心，非常的有信心。我希望大家也是继续努力，你们也是要多鼓励鼓励我啊，我们一起来努力，从各个方面，其实人生本身就是一个我们互相鼓励的一个过程。我非常非常开心可以在 YouTube 都认识大家，像认识三妮老师，就是每当我认识一个新的朋友，每当你们给我一个留言，对我来说都是非常大的鼓舞。我真的我觉得当我就我喜欢叫三妮姐，我喜欢叫三妮姐，因为在视频里面我叫三妮老师，我觉得她叫我以往我觉得更亲切，我不喜欢被称为，不是被不喜欢，而是我觉得称为老师呢有点太见外，我喜欢和观众朋友像朋友一样，我们就像聊天，我们一起来努力，因为人没有完美的，很多东西人没有，像我在我记录的所有东西都是我改变的过程，我这些东西也不一定说真的是你好用，你要靠你自己的去行动去尝试来验证我的方法在你身上好不好用，如果是好用的话 high five 是吧， high five 最好，如果不好用没关系，把心思放在你想要去改变的地方，你就必定可以找到你想要，就是找到你改变的方法，只要我们用心，我们就一定会梦想成真，一定会找到可以让我们更加进步的方法。而我在这个整个视频录视频的过程当中，我也不停不停地告诉大家，就是说我希望大家学习的并不是我这个人，而是希望学习的是我的思考方法，因为我是一个
真的是我从来不放过身边每一个细节去学习的人。像昨天跟三妮老师做直播的过程当中，我就学到很多很多的东西。他不单让我，就是我要提醒自己，我要挑战自己很多极限，不能太懒惰了，因为这是他的生活。真的，我很真的，我会被他的故事感动，我会听了之后就是上起鸡皮疙瘩，就是很兴奋那种，很被鼓舞。我会被他感动，被鼓舞，并且呢，他在电脑方面也教会我很多东西，就是我认识他，我不会白白认识；我做直播，我也不会白白做直播，我都是会尽量从中可以学到很多头，那学到很多很多的东西。这就是我的理念，也就是说，在我经历的每一样事情里边，我们都不要让他白白经历，让他可以给我们人生中带来一些什么。这样的话呢，我们才可以一直一直的向上攀爬，一直一直的领悟人生。这样呢，以后呢，就是跌跤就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又回来了，我们的人生是短暂的，希望我们大家呢都一起来努力，像我们每天都给自己一个新的挑战。其实有些时候我就说，以前呢，因为我这个人比较 relaxed， 所以呢就是比较舒适的，我比较顺其自然，就觉得思想也要想通想透，然后我们的生活就会平缓啊，很舒适。其实这是一种我的生活方法，但是像三妮老师呢，他这种每天给自己挑战，然后跨过自己的这心理，就是挑战心理的这些不敢做的事情呢，这也是一种生活方式。说不定对于某些朋友，这种方法是好用的。而我觉得这种挑战其实是好的，因为你给自己一种挑战的精神，那你就会整天就会觉得很有力量。我每天啊，今天我要挑战一样事情，明天我要挑战一样事情，后天我要挑战一样事情。这种呢，其实我觉得这种生活方法是很有力量的。而我呢，就是以前太闲逸了哈，可能以后我也会尝试的，像老师这样挑战一些我自己不敢做的事情。所谓的挑战，就是跳出你的舒服的圈子，来挑战一些你之前不敢做的事情。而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刺激我们的，就可以给我们无限的力量的。而这些东西就可以给我们人生带来了不同浪花，这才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精彩，每天过得更开心，每天过得就是更加有精神，每天过得更有意义。这就是我们人生想要的，不是吗？就是在我们幸福快乐的基础上，让我们的人生更加精彩。好了，谢谢大家观看，记得帮我点赞分享，还有订阅我的频道哦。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我女儿呢，终于从日本回来啦，带了好多好多吃的，给大家照一下。小孩子出去玩啊，就是除了吃没别的，还不错，没有乱花钱，然后就买了很多很多好吃的。然后呢，说这是什么？这是日本最好的洗脸的毛巾，吸水性特别好。然后面膜，这是面膜。然后这是他去迪士尼的玩的时候买的。然后又说什么？这是京都最出名的绿茶店里面买回来的。然后这是还有什么？就是各式各样的小吃。这里灯光不太好，所以照的不太清楚啊。这个是我特意让他去日本去买捎回来的这个维他命，因为在这边嘛吃蔬菜水果不够，然后呢吃、就是、这个，我让他买这个回来吃，这个蛮好，买了两包。还有这个也是，我说你这次去一定要帮我买，记得买这种像指甲油这种的，先好用，不要买那种像就是挤出来那种的，不是这么好用，只有这种最好用。本来想让他多买一点，他说这个是要10澳币一个，所以一共才给我买了两个回来。我说这是小抠门啊，真抠门，就不能多买几个。然后就买的各式各样的好吃的，这个好像是冲水喝的，这不知道买的什么东西，这是咱们日本的包装真的好很特别，这个很特别。买了一些小礼物啊，送给他朋友啊什么的，偷偷的拍一下，拍一下他买的这种各种好玩的东西。前两天这个台湾的台风不是刮到日本去了吗？我们就很担心，怕影响他这个行程。没想到还好的是，就是他们正好在别的地方，就没有遇到东京的那个台风。等他们到东京的时候呢，台风就已经走掉了，所以还好，就是我们就算总算是平安回来了。今天早上去飞机场把他接回来。
小孩子出门就是全买，都买，全部都买零食。